一架带血的钢琴在庭院中自我弹唱。而当米格尔触碰后，周围的环境也在不断变化。 出现了蓝天白云、花草鸟兽。本来还想探索真相的米格尔，却被突然出现的艾娃夺取了最后一丝理智，深陷其中无法自拔。而海叔这边，在被艾娃的幻境袭击后，他也进入了女人所幻化的世界。在这里，海叔回到了曾经一家三口的生活，回到了一起吃早餐的日子。可他知道，失去的女儿不可能就这样凭空出现的，妻子也突然变成艾娃的形状。 想将海叔留下来，等海叔清醒过来时，刚刚的幻境已经变成了一堆的塑料。男人上一秒还在和家人吃饭，下一秒妻子和女儿就变成了一堆模型。船长远程通讯告诉海叔，他已经在这里傻站了半小时了。原来海叔和同伴误入了一座太空幽灵船，这些人偶究竟是什么东西？海叔也不知道，只是开枪把人偶给销毁。 他赶紧撤退，想远离这个幽灵船，可外面的侦察艇已经被吞噬，连大飞船也受到了残骸的攻击。看着异常强大的磁场，船长开始害怕了。而在海叔这边，进入下水道的他看到了迷失在幻境中的米格尔，就在